是？哪个呀？这管子。这前，这小26米。26米，外边其实老谢叫咱去打井的。很远了，我都说很远了，人家都不去。这一期哦，咱那个这是你自己喊的吗？这个头？是啊。好。爸，那个水槽子，水槽子有吗？水槽子。腿长吗？这个？往前走点呗。啊，我行，行，花不错。哎呀，真高级，水放过来了。还没水的。哎呀，这不有电。别指望。还能磕里点吧？啊，还能磕最底点吧？不能再磕根儿，一不干。那8米了都不空了。这个空往下去。对吧？还冲劲也不小，是吧？照线上行吗？散热，浇上水。得多长时间打完了？这水更好了，不到2晚上。全部使到完2小时。2小时一口井。光打1个小时。一般咱这边都打20米左右哈。你那边不都24、26、28吗？哦，我那边是。打的都是26。那边高，那边沉。看你来，我也不打你。对。不在乎体量呢，都靠住上了来不很活，不在乎体量，多好打。哦，2压气。你要打井了？我2个10多天没有这样打个井。你那还有井吧？没有。还没井的吧？哇，大井。都是这样的吗？这个不加落地呢，不加落地10个米。全红。哦，落地那个是另加钱吧？还能给电机降温。
多大的？80。那你弄个4多的嘛？到火场上就停。俺这个烟没烧啊。这看啥情的吧？这啥颜色的？白干。白色。这个是啥？打这一斤22米了吧？嗯。这好像都2个月。红啊，白的吧？啊，不是白的，它不可以。不是，跟铁色跟绿色。干什么？这你看这行吗？这水质好的吗？再往下就变了。那水质好的。现在长这西床啥都包上了。落地。落地。这些用落地都包上了。把活就行。你把中午他们，我给他们花车可别用那不好。以前那你不用那也没这呀。没这。对，以前这没这。后来没用这种。也有。到那个北上的，到那个给你光点装，另外加10块钱。我捋的好。好，把我打井的全个过程都录下来了。哎，我得给你做宣传的还不给你要钱。这是打井。这是原路的那个进入的，他都给他说了，都要联系方式。你瞧那个碰见聪明人看看都贵。他不值当的买他到家事，关键是。贵不贵他不值当的买。好这一个。对了，好的吃。再点下去。没走完。这也扎上钉子吧。扎。别在这老热了。我特姐。开始往外拔。那这个井关死呗？你那个啥，拿那个往那个夹子，站到那个车头上，夹子就好。你也就往上偏，往上爬。刚拔得用多大会儿了？俺也到时候拿泡水也是长的。是，一样。反正取管子了。这个是真快啊，跟刀子一样的把磨的。买这个东西得182，要不真的自己加工一个。这里边加工。哦。开始取管子。
困着过来了，打不过。谁家二妮儿又困着了？我哦，太野了哈。人家二妮儿我养啥子了？让它好点了。那好都一样了。边你有个闹点的，我家这个这一大斤多少钱是吧？20米啊，20米多少钱？20米200。1米10块钱。咱都打了那个抽泵都水供上了是吧？一个水电上了大型。哎呀，看见了吗？这点沙子。呜呜的上外抽水，不用电机抽。啥时候跟那样情况一样行了？这底下打个地上，别看的。这还跟脚前其实铁皮压的。这皮的原还上了。你那个电机要个，你要这个120，这个200，我那个是这个是10公分3要个的，这个是铝线的，5公分3我那回要那个都大的，200多的。不要你那会200多？我那个大，要不还贵。你那个是180。不，我那个还大，我觉得。不，我那小的带不动，我有个小点儿。这小了别大，你俺那个粗的。用的你的大的对吧？这7公分。这上啥？找电热水去。我把这给你小砂锅硬多少钱？就是砂锅硬26块钱一撇，7公斤3块钱。这两个打了8块钱。出水了。